天气不错，快快快！我的集中窝让人发现了，赶紧走，赶紧走！你看，你看，大集中菌，好大呀！在老远就看见了。哇，漂亮漂亮！挖深一点。哇塞，这也太大了吧！对。哎呀，终于出来了，漂亮啊！又是一朵质量好的，这朵集中菌是真的好。你看白蚁，就是这种才有集中菌。对。谢谢你哦，感谢大自然的馈赠。OK， 这应该有，土都冒起来了。有个锤子，对。小胖墩，下个雨蘑菇就是多，1小时不到就捡了一筐。咦，这也是路边的，哇塞，也是质量的，捡不完，根本捡不完。对，太多了吧？这2朵昨晚刚冒出来的，好新鲜。文桑，对。漂亮漂亮，看见蘑菇了吗？这里有朵小骨朵，在哪呢？刚冒土。看见了，看见了。不是温桑。对。全是大朵的。我劝你好好的吧。完美。对。满了，满了。回家，回家。